一、二、三、四。江边的无情海涌波才悬，等阮的绵绵乌头鬃。你讲你要爱我一世人，哪通一去不回将阮放？你全然无待念旧真找心烦，过去甜蜜真亲密度两端，三生石顶的酒纸了戆讲，哪通糟蹋着阮这做人？嗨，大家好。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，我是岳云老师。今天我们要介绍给大家的首歌是陈依纯小姐演唱的《褪色的新娘衫》。这首歌当时嘛是三立戏说台湾的片头曲啊，真好听。作词作曲是林九灯和楚阳，这是 F 大调4拍子的歌曲，速度呢1分钟72拍。我们来看第一个音，嗦1 2 3 4，嗦嗦咪嗦啦嗦瑞咪瑞咪瑞哆。来跟大家报告一下，头一个音杠呢它只有后面的1/4拍，前面3/4拍要休息，所以我们要停一下来。江边的无情海涌波才悬，破才悬，这个做才悬，这个才呢嘛是1/4拍尔来，江边的无情海涌波才悬，无有情海涌。那同学问我讲，老师，这个一个字，若是有2个音的时阵，安尼是要安怎处理呢？来，咱甲看，无，甲这个字读较长的，来，大家读看卖，无，对，后面是什么音？它的尾音是哦，所以后面这个拉呢，嗦拉嗦，你就读无情就对。还，我们再举一个例子来看，嗨。嗨，你叫我等等嘛是嗨呀，所以后边是什么？海涌，海涌破才悬，破，你国家安怎读嘛是破，后面就是啊，所以呢，后面的尾音就是以此类推。甲头前这音甲读个长长，你先去听看后边是什么音，韵母是什么音？无，嗨。破，那后面这个音就是读那个长长的尾音就对了。来，从头，1 2 3 4，江边的无情海涌波才悬，拉嗦拉哆瑞哆拉嗦咪嗦2 3 4，拉嗦拉哆瑞哆拉嗦咪嗦2 3 4。淡，就是湿掉了啦哈，就是淋湿了哈，淡就是淋湿，淋湿了我的绵长长的黑头发啊。淡阮的绵绵乌头鬃，淡是个闭口音，请要注意。而且阮呢请你准备一个读牛，水牛吃牛吧，没有的那个嘴型后边这个光这个稳。阮淡阮的咪咪乌头鬃2 3 4，来继续，继续这里一拍、2拍、3拍，这3拍前面的这个3拍全部都是附点，啦啦啦哆瑞哆哆啦嗦嗦啦嗦咪，啦啦啦哆瑞哆哆啦嗦嗦啦嗦咪。你讲你要爱我一世人，爱我这个哆啦呢都发的音，一世人都是就像我们前面这样子，把你的尾音带出来啊。
你讲你要爱我一世人，拉嗦拉嗦拉嗦咪嗦咪瑞瑞，拉嗦拉嗦拉嗦咪嗦咪瑞瑞。哪会一去不回将阮放？哪会是前面长后面短，一去呢哇颠倒摆，前短后长，不回甲头前同款嘛是前短后长。来，我们唱唱看。哪会一去不回将阮放？好，继续来。你全然无带念，旧情找新欢。嗦嗦嗦咪嗦啦嗦嗦啦嗦哆瑞咪瑞，虽然只有1/4，可是后面呢还有一个1/4，所以瑞咪它要有半拍哦。来，嗦嗦嗦咪嗦啦嗦嗦啦嗦哆瑞咪，说你全然无搭爱念，旧有情搭爱念。搭爱念旧情，搭爱念旧情，哎，念是闭口音，请注意。你全然无搭念旧情找新欢，你全然无搭念旧情找新欢。啦嗦啦啦啦嗦嗦啦嗦嗦啦哆。拉嗦嗦拉哆，再一次拉嗦嗦拉哆，拉长缩短，然后这个嗦拉哆是3连音哈。拉嗦嗦拉哆瑞哆拉嗦拉嗦2 3 4，拉嗦嗦拉哆瑞哆拉嗦拉嗦2 3 4。过去甜蜜真情一刀两断2 3 4。过去甜蜜真情一刀两断，一情深闭口音，一刀两断，一是一个促音，就是短音拿来。过去甜蜜真情一刀两断2 3 4，啦啦啦啦哆瑞哆啦嗦嗦瑞咪，啦啦啦啦哆瑞哆啦嗦嗦。瑞咪，三生石顶的手抓了啊！哎，就抓啊！后面呢？哎，这个下一拍的后半拍要2个音了。戆讲，哎，搁一摆按头前来。三生石顶的手抓了，戆讲有没有好，来，再来一次。三生石顶的手抓了，戆讲。那嗦啦哆啦哆咪瑞哆瑞2 3，那嗦啦哆啦哆，哎，这3个音都是前长后短。那通走踢着阮遮坐东，那通走踢着阮那通走踢着阮遮坐东，搁一摆，那通走踢着阮遮坐东。好，唱到这里呢，主歌就唱完了啊。来，我们来接下去继续的副歌，哆瑞咪咪咪瑞咪。瑞咪瑞哆咪2 3，哆瑞咪咪咪瑞咪瑞咪瑞哆咪，提起迄领褪色的新娘衫，新。哎，我们刚刚唱新的时候有3个音，那现在唱字呢，只有1个字，新娘衫，哎。这个轻轻的转过去就好了。哎，我常常举例说，好比，哎，这个油锅已经热了哈，哎，锅子已经热了，我们把油放下去，然后呢，哎，如果你要放鱼下去的时候呢，鱼要擦干，免得下去会喷水，然后轻轻滑下去，唰，哎，这样溜下去就好了啊。这个新也是一样，新娘衫，哎，轻轻啊溜落就好。提起迄领褪色的新娘衫，咪咪瑞瑞，咪咪瑞瑞，啦啦咪瑞2
三，咪咪瑞瑞，咪咪瑞瑞，啦啦咪瑞，二三，心底的烦，心底的乱，目眶红。哎，这是三连音，可是都只有2个字，心底的烦，心底的乱，目眶红。心底烦，心底乱，目眶红。好，这个提起呢，这个旋律又再来一次。哆瑞咪咪咪瑞咪咪瑞哆咪，有没有完全一样啊？拄则是提起迄领褪色的新娘衫，即摆呢都用褪色啊，规个贴破啦，贴破迄领褪色的新娘衫。贴破迄领褪色的新娘衫，搁一摆来，1、2、3，贴破迄领褪色的新娘衫，咪咪瑞瑞，咪咪瑞瑞，啦啦咪瑞瑞，咪咪瑞瑞。咪咪瑞瑞，啦啦咪瑞瑞，阮无怨，阮无趁，无为遗憾。来，阮无学趁，阮无学怨，无为遗憾啊！这个后面的音情要带出来哦，来，阮无怨，阮无趁，无为遗憾。嗦啦嗦咪，嗦咪瑞咪，瑞咪瑞哆咪，嗦啦嗦咪，嗦咪瑞咪，瑞咪哆咪，二三，切心的伤心人。这个嗦啦嗦呢，是这首歌呢最高的地方，请大家呢吸饱气啊，但是要轻轻的上，为什么？它最后一拍啦，是弱拍嘛。切心的伤心人，瑞咪哆啦，嗦啦啦哆瑞咪，瑞哆二三，瑞咪哆啦，嗦啦啦哆瑞咪，瑞哆。不再为情何多，为爱心烦。不再为情何多，为爱心烦。我们唱到这里呢，接下来间奏8小节，1、2、3、4，2、2、3、4，7、2、3、4，8、2、3、4，然后呢反复记号，从哪里？我们从头看，可不是从江边的哦，这下从主歌立专连模带连这里来然后一样唱了干呢，不再为情何多，为爱心。我们刚刚是高帽子1，现在呢，请跳高帽子2，还2、3，提起，提起呢这个就是要接。我们看到一个谁拗的符号在这里，我们去找谁拗在哪里？在副歌这里。所以呢，我们第2遍还2、3，提起迄领褪色的新娘衫，就是接副歌了那这就是第3遍了心的烦，心的乱，继续唱到不再为情何多，为爱心。第1遍、第2遍都唱过了，我们接高帽子3这边写的凸扣打这个第2遍呢，第3遍呢，他这里唱到这边呢，为爱心，他写凸扣打，扣打的都加最后一个小节，还2、3、4，就唱完了。所以这首歌呢，我们要唱2遍半。那第1遍我们唱完了，我们来唱后面的2遍半不过第2遍主歌这一段不唱，我们连起来唱好了啦把它复习一下，不然很容易忘记呢。来，江边也来，1、2、3、4，江边的无情海涌破这关，但阮的咪咪乌头鬃，2、3、4。你讲你要爱我一世人，哪会
去不回将阮放。来，主歌2来了。你全然无待念旧情吹心烦，过去甜蜜情深已都两断。2、3、4，三心石顶的酒抓了公工，哪通糟蹋着阮这多冬？提起迄领褪色的新娘衫，心底烦，心底乱，目眶红。听伴迄领褪色的新娘衫，阮无怨，阮无叹，无遗憾。这心的伤心人，不再为情糊涂，为爱心烦。还只有3拍哦，接着就要唱副歌哈、哦。来，我们从不再来。不再为情糊涂，为爱心烦。2、3。提起迄领褪色的新娘衫，心底烦，心底乱，目眶红。听伴迄领褪色的新娘衫，阮无怨，阮无叹，无遗憾。这心的伤心人，不再为情糊涂，为爱心烦。停，这首歌呢，真好听哈！褪色的新娘衫，安尼2遍半就给大家再介绍完毕了哈。欢迎大家呢哈。到影片下方的资讯栏哈，我们有连结陈依晨小姐的 MV 来去欣赏一下，再回来学唱这首歌会更棒哦哈！这首褪色的新娘衫，这是3立细说台湾的片头曲，好听哈！好，这首歌我就给大家介绍到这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